我是张硕。这节课我们开始啊，接着上节课内容啊，接着往下讲。上节课呀，我们讲了 MyBetis 怎么跟 SpringBoot 做一个集成。这节课我们来讲 Redis 怎么来集成到 SpringBoot 当中。在做这个集成之前啊，首先啊，我们先做啊，先做每个事情，先把我们的 Redis 啊先安装起来，对吧？我们来讲这个 Redis 啊如何在 Linux 下面用源码进行一个安装。好，我们打开 Redis 的官方网站，这个啊我已经给大家给打开了 redis.io， 然后呢这里边啊文档也挺全的啊，这里边是关于 Redis 详细的一些介绍，如果说有时间啊，建议大家啊一定要看一下这里的东西。我们看一下现在最新的版本在这 Redis 4.0.2， 然后呢大家点击下载就可以了啊，我提前已经下载好了。下载好了之后啊，就是一个.tar.gz 的一个 tar 包。OK， 现在我们打开后端，连上我们的服务器，然后呢演示一下如何在 Linux 下面安装我们的 Redis 的服务器。OK， 假如说我们先切换到这个操作目录下面，大家看到我已经把 Redis 啊已经给上传上来了啊。然后呢，我们第一步先解压 tar.zvsf Redis。解压出来之后啊，是这么一个目录，叫 redis-4.0.2。然后呢，我们把它移到一个目录下面去啊。一般我们安装软件啊，会安装到 usr local 下面，给它重命名叫 redis。OK， 我们切到 usr local redis 里面去，然后呢，做这么一个事情啊，首先 make 一下，我们用四个CPU 来进行 make， 这样会加快我们的编译速度啊。因为我们这个服务器啊是一个四核的一个服务器，大家如果说自己去练习的话啊，可以装一台虚拟机。我这个是我用了一台现成的 Linux 的一个服务器，实际上是一样的啊，本质上是一样，没有什么区别。这个编译啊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快的啊，编译完成了。然后 make 完了之后，我们再做一个命令叫 make install， 就是说把编译完成的那些可执行文件给添加到系统目录里面，然后呢我们就可以正常进行访问了。这样编译完了之后，我们看一下我们的服务器 redis-server 能不能访问了。诶，现在能找到了，对吧？然后呢 redis 启动的时候呀，它需要指定一个配置文件，看一下在当前目录之下，它给我们生成了一个叫 redis.conf， 我们看一下这个配置文件啊，打开 vr。这里啊，建议大家如果是想学习 Redis 的话，这个配置文件一定要从头到尾通读一遍。今天啊，我们这里我们就不带大家做这个事情了啊，因为我看啊，我们网站上也有关于这方面的视频，大家也可以自己来看一下。我就跟大家说一下啊，我们现在用到的有哪几个选项，这里面东西非常多啊，我们用到的非常少。首先我们更改这么一个选项啊，就是绑定这个参数。这个参数的意思就是说，允许哪一个 IP 来访问我的 Redis 服务器，它默认啊是 127.0.0.1， 也就是说只有本机才能访问。我们把这个改一下啊，为什么要改一下？因为我们这个地方是分布式的啊，肯定以后要允许多台服务器访问的。为了简单起见，我们就说允许任意的服务器都能访问我们的 Redis， 这第一个参数。再改一个参数啊，这个端口浏览器我们就不用管了啊。然后就是我们的，再改一个就是这个参数啊，哦，看到这个参数，这个参数啊就是说是在允许啊后台执行，然后呢还缺一个参数啊，先这样吧。我们先看一下这两个参数啊，改完之后我们就把我们的 Redis 服务器啊启动起来，然后呢指定一下我们的配置文件。 OK，看到这个输出啊，就说明已经起来了。我们看一下，看到没有？进程号是30782。那我们如何进行访问呢？一样啊 ，Redis Client， 直接执行这个命令就可以了。然后看到吗？我们会进入这样一个命令行。其实这个 Redis 啊，就是一个缓存系统，它们的使用啊，基本都差不多，无非就是一个 set 呀、get 呀，类似这样的命令。比方说，我们做一个。Redis 啊做的非常人性化，比方说你敲一个 set， 它会把后面支持所有的命令格式都给你列出来啊。
比方说我们叫 set key 1 2 3 4 5 6，然后呢我们如何获取这个 key 的内容呢？ get key 1 2 3 4 5 6，没问题对吧？再 set 一个 key 2 2 3 4 5 6 7，然后 get key 2 2 3 4 5 6 7， OK。 基本的使用啊就这么多对吧。然后呢我们再稍微的讲一个小东西啊，就是说为了安全起见啊，我们有可能啊需要给我们的 Redis 加一个密码，访问之前加一个密码，如何来做呢？我们修改一下我们的配置文件 redis.conf， 然后呢找到这个 require pass， 这个 require pass 啊设置密码的在这儿，比方说我们给它设一个密码叫12346P，然后呢把我们的 Redis 服务器啊重启一下。怎么重启呢？ Redis client 先登录进来，然后做一个 shutdown， 可以看到啊它后面可以跟一个参数叫 save 或者 no save， 我们就 save 就 OK 了。 OK， 这样就把它给关掉了。我们看一下进程还在不在，看到没有了。 OK， 这样的话我们把我们的 Redis server 重新来启动一下。OK， 我们用客户端再连接一下。假如说你这样啊，再 get 刚才那个 key， OK， 它提示了啊，也就是说没有登录。然后呢这个是需要一个登录的，我们就给它 open 一下，我们的密码是12356，哎，现在 get 一下， OK， 又出来了。这就是我们设置一个密码对吧。到这一步为止啊，我们这个 Redis 服务器啊就已经安装好了。但是呢一般来说啊，这种服务呀我们都会把它做成一个系统的服务。我们如何把它做成一个系统服务呢？哎，这里啊，这个 Redis 啊做的非常人性化啊，它给我们提供了一个工具，看到啊，在 util 目录下面有一个叫 install server， 我们找一下，看到这个没有？这个叫 install server.shell，我们执行一下这个 shell 文件啊，它就帮我们就是生成我们那个系统服务的。看一下我们执行一下， OK， 它首先第一步让你选择一个端口，我们用了默认端口6379没问题。然后呢让我们选择 Redis 的配置文件， OK， 我们 Redis 不是在这个地方的，我们是在这儿的。我们放到哪里呢？放到这样，因为我怕写错啊，我们就先打好，我们放在这 US local Redis Redis 点，我们用这个配置文件啊。然后呢他说我们的 log 文件 OK 一样也是放到我们自己的个目录下面啊。这有什么好处呀？就是说把这些文件都放在一块，方便我们进行一个管理，要不然太分散了。这是它的数据目录，我们的数据目录同样我们也是放在这里边，放在 data 下面吧。这是说我们的 Redis 的可执行文件路径，这个就不用管了对吧。刚才我们在 make install 的时候已经把这个给放上了，他就问 is this OK， 我们说 OK， OK 好了，他这样就给我们安装好了。看一下这个服务到底是不是已经存在了啊， check config 刚刚 list grep 我们的 Redis， OK 看到了，叫 Redis 6379，然后呢他叫在启动级别2345都是开启的。也就是说我们现在看一下 service， 因为我这个是 CentOS 7的， CentOS 7和 CentOS 6有稍微有点区别， CentOS 7上已经为转化成这个命令了， status 我们就看一下这个状态，看到它是 start and stop 什么什么东西这种东西，我们看一下，比方说我们把它 stop 一下子6379，然后把它给 start 一下子启动起来， OK， 看一下进程在不在啊， OK， 进程是在的。到目前为止啊我们这个服务啊就已经安装好了。假如说有些时候啊你可能感觉啊这个服务名啊不是很好，假如说你想改一下，那如何来改呢？实际上啊就说我们在安装这个服务的时候啊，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 shell 文件啊，你有这个能力的话
你可以看一下这个 Excel 脚本里面到底写了哪些东西。实际上就是说它会这样啊，实际上最终会生成这么一个文件，在这里边 etc init 点 d， 然后呢下边有一个叫 redis 63细语的文件，它就是我们的服务名。然后呢看这里边有什么东西啊，所谓的服务实际上就是系统帮我们执行怎么一个 Excel 文件。看一开始写了一个 ESC， 就是我们的 Redis Server 的路径，然后呢这几个都是我们手动给输进的啊，这个是他自己找到的啊，是 PID， 是我们的配置文件，是我们自己定义的。可以看到啊这里边什么东西，看看如果说是 start 干什么东西， stop 干什么东西，然后呢 status 干什么东西， restart 干什么，主要就执行这么一下命令。如果说你感觉有些东西啊不符合你的要求，可以在这里边进行更改。比方说我们把 PID 文件也同样放到我们的 USR Local Redis 下面去，直接给它就可以了啊。这里我就不给大家做演示了。OK， 然后呢，这样呀，我们这个 Redis 就已经给安装好了啊。哎呀，直接看一下。对吧？然后我们再 set 一个 key3， get 一个 key3， OK， 这样就可以了啊。我们这节课的内容啊先讲到这里，我们下节课接着讲如何跟我们的 Spring Boot 做一个集成。好了，我们今天啊先到这里啊。